工程圈不同网名的人都有什么特点啊？大伙看看准不准就完了。凡是微信名叫什么天道酬勤呐、厚德载物，其实他都是让你得天道酬勤，你得厚德载物。至于他自己怎么样，你得自己好好斟酌一下。凡有所向，下一句是什么？办公室里经常挂这样字画的也是一样啊，直接把自己名字写上去的一般都是单位里的副职。平时主要都是开个会呀，各单位互动一下呀，单位里有个红白事啊，当个代表的。因为别人加的时候直接带名字，叫起来也方便，怕别人记串了。和多数人都是一饭之缘，所以他不会是什么核心岗位啊。名字直接是自己的职位名称，像什么张经理呀、王总经啊、李主任啊、黄总的，一般都是官迷啊，特别喜欢别人拍他，自我内心评价非常高，老爱讲自己了，然后讲着讲着就开始变相夸自己了。你要稍微捧一下，他立马能自我陶醉了。所以遇到这种，你找他办事，你就使劲夸他就完了。但注意一点啊，这种人如果眉心特别窄呀，心眼就特别小，和他说话开玩笑，且得注意了啊，不然真能记你一辈子。名字是什么大爱无疆、胜者为王、狼行天下之类的大词狠词啊，此人读书肯定很少，基本小学、初中毕业。和他交流，记住说话千万要简单，而且得反复确认他有没有理解。仔细一点是肯定不犯毛病的啊。名字叫什么孟之兰，九蒙子；天之蓝也是九蒙子。有事按名字送酒就行，一点都不麻烦。名字叫什么义气人生啊，义薄云天。但凡这样的，你就记住他是缺啥补啥就完了。交往的时候合同一定要签好，不然小心哪天他说你不讲义气。